多边形套索工具。好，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另外一种套索工具哈，是点一下多边形套索工具。那多边形套索工具它一般是比较适用于比较规律的一个形状比方说矩形啊、长方形的像这样比较规律的形状。好，那如果我们要在这张图使用套索工具的话，我们就必须慢慢的有没有慢慢的把那个范围把它选取出来这个速度比较慢一点因为它是属于比较直线的选取方法了那如果我们要把它用在那个有一些弧度的地方的话，可能各位就要花一点时间，有没有？就慢慢的把它拉出来把这个范围把它拉出来。那基本上它的线比较生硬一点它的整个角度会比较生硬一点啊但是还是可以，只是说你拉完之后你要做一个微调的动作了那基本上这是多边形套索工具的使用方法那一般的话，我们在套索工具都是这样的多边形套索工具都是这样这是比较适用于直线的范围了或者是点点点拉到这个地方，它出现一个圆形圆圈，一点它就把它连起来了或者是我不需要拉到原点我这边直接快点两下它是一样可以把它封闭起来直接快点两下就可以了好，那以上就是多边形套索工具的使用方法。